村的朋友，大家晚安。那我们今天晚上呢的这个节目叫做草地音乐。我在铁花村其实有各式各样的表演形式。那在礼拜天的晚上，我们习惯把舞台设置在草地上，然后让不管是市集的朋友，还是说现场的大家，可以比较直接的参与到，然后也可以近距离的感受到这些表演者，他们可能没有那么的有名，但是都是相当对音乐相当的具有热情。像今天的这个乐团，他们叫卡斯特七号，他们是台东高中，才是高中生而已。在台东常常会碰到很多这种年轻的音乐好手。那今天呢也很开心可以跟大家分享这个乐团。那他们的团名呢，其实有抽烟的人可能知道，是那个是烟的名称哦。可是他们才高中生，所以我们基于铁花村的立场，还是要呼吁大家未满十八岁，就是希望大家不要抽烟，也不要卖给未满十八岁的儿童，然后也不要喝酒，我们还是要做一些简单的呼吁。那今天晚上呢是那个低消，就是如果说大家要参与的话呢，都可以到我们的吧台，我在这个右手边的方向点一杯饮料，然后就可以自己找一个比较舒适的位置，然后来听这场演唱会。那在这个前方呢有一个赞美箱，这个赞美箱是不计任何形式的赞美，就是要说你听完啊或听到一半呢觉得他们表现得很不错，那有一些感想，你当然可以给他们一些鼓励，或是说写一张明信片啊，或是买一包贾斯特，可是不能给他们哈，就是大概就是想到的任何形式都可以鼓励，比如说麦当劳一份也是一种。好，那我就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一起掌声欢迎这个卡斯特七号。3, 2, 1, 2，嗨，大家好，我们是卡斯特七号，我叫陈侃，今年16岁 ，IG 是 CK4.2。我的赖是没有啦，开玩笑的。我们是一群来自台东高中的同学，然后他们也是我的同学，可是没有同班。对，然后今天接下来一个小时半，我都会在这里为大家表演。然后如果觉得我表演好的，如果有觉得我表演好的，欢迎前面有一个小箱子，欢迎大家给我一点小奖励。谢谢大家。对，好，今天第一首歌想带来就是叫做《一个人》。一个人呢，就是一个人。好，这首是一个大陆歌手写的歌，好，希望大家喜欢。还记得他对爱的疯狂，单纯的
浪漫。如果一切都能时间冲淡，抱紧了还是没真实感，留不住温暖。现在遗留微弱的灿烂，有时怕我也很短暂。还记得他对爱的疯狂，单纯的浪漫。现在遗留微弱的灿烂。消散了，慢慢的消散了。谢谢，这首一个人，好。